据上游新闻，2005年，贵阳10岁男孩的父母相继病故，其母弥留之际，多次请求居委会不要将男孩送进孤儿院。一个月后，在街道、民政部门与当地媒体的帮助下，七旬退休职工李某夫妇将男孩领养并改名为李甲，双方以爷孙相称。16年后，李某夫妇在未留下遗嘱的情况下相继去世，李某的女儿李乙遂将李某夫妇名下财产及房屋转移至自己名下。李甲认为自己实为李某夫妇养子，李乙也疑似是被领养的，所以他与李乙应拥有同一顺位继承权，遂诉至法院。近日，记者获悉，一审败诉后，今年6月，贵阳中院仍作出相同判决，认为李甲对李某夫妇的遗产不享有合法继承权，理由是李某夫妇收养李甲时未向县级以上行政部门登记，双方收养关系不成立。多位法律人士表示，法院判决并无不当。根据1994年出台的收养法修订版明确规定，收养关系自向县级以上民政部门登记之日起成立，但本案中李甲未能提供相关证明，所以双方收养关系不成立，李甲不享有合法继承权。但考虑到李甲和李某夫妇共同生活16年，双方存在抚养关系，李某可以以被继承人抚养的人或者继承人以外的对被继承人抚养较多的人，可以分给适当的遗产，但需另行起诉。